芦苇、黑沙滩、候鸟的天国。拥有四季不同魅力的地方，向全南顺天出发，开始自然之旅吧。代表韩国的生态旅游区顺天湾。顺天湾是世界五大沿岸湿地之一，拥有多种黑沙滩生物的生命宝库。顺天湾拥有保护动物白头鹤和各种国际稀少鸟类及韩国鸟类220多种，换季时候鸟十分壮观。使顺天湾更加美丽的广阔芦苇田，站在此地中，坠在四季自然的转换里，感觉自己也成为风和自然。此地为生机勃勃的黑沙滩，到处都是生态学习场所，亲自观察黑沙滩的神秘和快乐都在顺天湾。想进一步体会顺天湾的生态资源，就去顺天生态村吧。去韩国的溪谷、山和自然一起的愉快体验，会吸引我们的心和眼睛。顺天湾不只有美丽的自然风光，古代朝鲜时代三大异城的乐天异城民俗村就在此地。人们居住的草屋像蘑菇一样聚集在此地中，能够体验到虽然很朴素但温情满满的古代百姓日常生活，能够在广阔的黑沙滩和芦苇、各种候鸟相间的韩国代表生态旅游区顺天湾享受活跃的生命力。